第19节，知道真理是从你的主被降世给你的人和盲目的人能一样吗？只有有智慧的人们才会觉悟，信士与昧徒绝不会互相等同。只有有智慧分辨真理与谬误的人们才会觉悟，才会遵循正道。崇高的安拉说：难道他们没有在大地中旅行过吗？他们用心思考过吗？用耳听闻过吗？的确，并非是他们的眼瞎了，而是在他们胸中的心瞎了。第22章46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的确，你不能使死人听到讲话，也不能使聋子在转身退避时听见召唤。你无法引导盲目者们脱离他们的迷途，你只能使归信我的迹象的人们听从，他们是穆斯林。第30章52至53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谁回避我的教诲，他就会遭受窘困的生活。复生日，我要使他盲目着被集合。第20章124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安拉引导谁，谁才能获取引导遵循正道。他使谁迷雾，你绝不能在他之外为他们发现保佑者们。我在复生日使他们汇集，他们将面目全非，又瞎又哑又聋，他们的归宿是火坑。每当那里的火焰消退，我都要为他们增加烈焰。第17章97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你无法引导盲目者们脱离他们的迷途，你只能使归信我的迹象的人们听从，他们是穆斯林。第30章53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那些是安拉所弃绝的人，他使他们耳聋眼瞎。第47章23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你说，来自你们的主的许多明证已经到达你们，谁予以洞察，便自受其益；谁予以忽视，便自受其害。我并非是你们的守护者。第6章104节，第20节，他们履行对安拉的条约，他们不破坏信约。那些响应安拉的信士履行安拉的条约，遵循安拉的正道，不会破坏与安拉缔结的信约，也不会破坏与他人缔结的信约。第21节，他们服从安拉的命令，联系应当被接续的，他们畏惧他们的主，他们惧怕结局恶劣的清算。那些响应安拉的信士服从安拉的命令而接续近亲，关怀穆斯林兄弟姐妹，他们畏惧真主，惧怕因干罪恶而受到清算。第22节，他们为寻求他们的主的面容而忍耐，他们例行拜功，他们秘密和公开地施费我供给他们的给养，以美好的行为抵挡恶劣的行为，那些人得以享受终极的家园。那些响应安拉的信士为寻求真主的面容而忍耐，例行拜功，秘密和公开地施费真主赐予的给养，以善行抵御恶行。他们为追求安拉的喜悦规范自己的身心言行，他们将在后世永居乐园。崇高的安拉说：你当以至善清除罪恶。我最知道他们所描述的。第23章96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那些人，他们因能忍耐，能以美善抵挡罪恶，能施费我赐予他们的财产而受赐双倍的回报。第28章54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善行与恶行绝不相同。你当以最美好的善行来消除恶行，对你有敌意的人会随即变成像是亲密的盟友。只有忍耐的人被授予这种美德，只有有大福分的人被授予这种美德。第41章34至35节，崇高的安拉说：无论是在黑夜还是在白天，无论是秘密还是公开，施费钱财的人必将在他们的主那里获得报酬，他们没有惧怕，他们也没有悲伤。第2章274节，第23节，那是做能够恒居的乐园，他们和他们的父祖们，他们的妻室们和他们的后辈中清廉的人们进入其中居住。马俩一开，安拉用光创造的对安拉奉命为谨者们从各道门进入祝贺他们。信士们将在后世永居乐园，他们将与他们的家属们在乐园中相聚。马俩一开将从各道门进入乐园祝贺他们。第24节，由于你们曾忍耐，现在祝贺你们得以享受平安。终极的家园真有恩惠。马俩一开祝贺信士们因曾在今世忍耐而获得后世的平安，赞誉他们能在后世获得安拉的恩惠，永居乐园真美好。伊本盖伊木教长把忍耐总结为3类：一为服从安拉而忍耐，直到完成主命，如礼拜、封斋；二为避免违抗安拉而忍耐，直到脱离罪恶，如远离举办以及其他罪恶；
3、忍耐面对安拉定度的困苦考验，如临近死亡的忍耐。至于对安拉定度的困苦予以忍耐，其中的缘由对于仆人别无选择。从所忍耐的事项看，为避免违抗安拉而忍耐杜绝安拉所禁止的罪恶，比为服从安拉而忍耐执行安拉所命令的功修更加困难。忍耐的断法是公爵为主命，忍耐体现在内心、口舌、肢体各个方面都保持忍耐。第25节，在与安拉缔约之后破坏安拉的约定，断绝安拉命令应当被接续的，在大地上作乱的那些人，他们遭受逐弃，他们身居糟糕的住宅。隐昧者们抗拒安拉的命令，触犯安拉的戒条，违背与安拉的缔约，举办安拉，断绝亲属，诋毁正信，推崇迷信，在大地上为非作歹。他们遭受安拉的逐弃，无法获得安拉的慈悯。他们在今世要遭受凌辱，在后世还要永居火狱，遭受痛苦的刑罚。第26节，安拉意欲拓展谁的给养，谁就享受宽裕；他意欲限制谁的给养，谁就遭受窘迫。他们心悦今世的生活，而今世的生活与后世相比，只不过是稍微的一点享受。宽裕与窘迫都在安拉的意欲之下。昧徒们热衷的今世的享受与信士们追求的后世的乐园相比，只不过就是微不足道的一小点儿。第27节，隐昧的人们说，来自他的主的迹象为何不降临他？你说，的确，安拉使他所抑郁的人入歧途，他引导皈依他的人上正道。隐昧者们狂妄地要求使者带来他们任意指定的真主的迹象，一切迹象都在安拉的抑郁之下，万物都在安拉的掌控之中。安拉公正地使护恶不圈者们入歧途，使悔过自新者们得正道。只有皈依安拉者才能得正道。第28节，归信的人们，他们的心境因纪念安拉而安定，难道不是吗？诚然，一切心境唯有通过纪念安拉才能获得安定。信士们的心境通过纪念安拉而获得安宁与坚定。除通过纪念安拉外，任何人都无法通过智慧的认知与思想的剖析而获得安宁与坚定。疏忽纪念安拉只会使人陷于抑郁或对真理麻木不仁。心境中的安宁与坚定为凭安拉的慈悯与引导，通过遵经守训纪念安拉才能够获得。